哇天哪，这个山口先生的朋友怎么这么热情呢？打的打伞，带的还带围巾，是吧？有的对，还要带牛屎帽子，是吧？现场的朋友们，大家下午好不好？好，有没有点歌了？过来了，天哪，你是从哪个地方跑出来的？后面。后面。点首歌多少钱？哦，点首歌10块钱。唱好了给你来，红颜知己。红颜知己啊？对。好，你是陕东的还是河南的呀？哦，你河南的。好，我给你唱一首《红颜知己》哈。好的，音乐响起来。结局，爱到最后还是分离。爱情的路口，你选择了逃避，想左想右，却不再继续。只怪当初真的太爱你，爱到心。最爱到你，想要的幸福总是遥遥无期，爱到最后却化成了泪滴。如果今生做不了你的唯一，就让我放手让你远去，忘了相思相守的甜蜜，忘了我们朝朝暮暮的点滴。如果今生做不了你的唯一，就让我在来生的路口等你。如果爱不能走出回忆，让我做你的红颜知己。